我叫热艾兰·奥布莱提，我是15年大学毕业的，然后在乌鲁木齐上班，因为我老公一直在这里做生意嘛。19年3月份我就把那边的工作辞掉了，然后就过来一直住在这儿。我现在在这里从事的职业是社区聘用干部，平时都是说起来是很小的一些事儿，帮他们翻译啊，帮他们订机票呀。对邻居们来说也不是小事吧，他们都过来找我，我都帮他们解决，他们都很开心，我觉得很有成就感。在社区工作了之后，我能发挥一份作用，反正我心情无法用语言表达，反正特别开心。之前听我老公说这里特别好，维吾尔族人特别多，现在我觉得这里真的是太好了，各方面都很方便，而且这边的我的汉族朋友也特别多，关系也特别好。我的计划是未来就一直在这里，我可以说是已经是个这边的人了，已经。